所要弹奏的乐曲，第一首是赞美诗的168首，第二首是赞美诗的268首。第一首168首，基督精兵前进，用这首诗歌代表我们走在这个基督的面前来歌颂神、赞美神。我们欢迎我们和平教会的乐器班，我们掌声欢迎他们。Thank you.
367和睦更一大基耶稣。Amen. Niki panjari kangan Yesus Kristo satapang ko putukai minta to sakat say a sakaya. Chang si. Sampika. Sanjo Logopang. Zami si 36首
受けとします。右ファンザレガガニイエスキリスト神祈り。我们向天父からやん、ただみ感謝。受けとす神様ためやな。我的南国，受けとす神様ためあみなさかい。不要刚入安好罗菩提阿塞西。Ya pancaraya mau bagi takit, uya pinauran berbawa kaum nubiso. Uma paparusian papatena kami, sama naik kepikitin kaum nubiso. Tanyana nadi ini permalai, nadi ini tak kenarai. Untuk kali itu, apa parusian dan kaum nubia. Sama uji kekarayan nadi ini ada saya. Di sini kami akan naik di mari mewai atau gai.Sakatsay ang nasayak, ako to kay Kaunumiya. Patungol to bagay no, pasipanak Kaunumiso Tamiyana, itinira rumah no, pansarecho ka. Patsunawin, kumata Kaunumira. Nanitini to matay, patay nanitini takang naaray. Nanitini, ika para Kaunisatan, patay ni itini ikawas. Pagkasunin, iswanan, paspura kapuraraw.Batay hananay hao a miraoy to hatay isang itini ikakarayan. Amaw din ikakarayan, itini kami amikan siya. Parantuh kami hananay hao to ay hao numiso. Untua umapapatay to usar afang hao numiya. Utatera yung chiko, masararuma ay hao no, perman hao kami. Saka saan ko ay hao numiso ama?Itini ko hika para halo bisu mapatsak itini chochika. Saka ira, satu hau ko mito tsakan hau nomiya. Mavli, atsak bisu hau to fanzai ahimu. Saka ira ko hau wazai hau nomiya. To, hamemi tumbuh itini para hau nomiso. Tarah lagi kansya ama. Ira ahiku ni, tarah kaya na hau nomiso itini kakarayan. Uya tsai kapuah, uya tsai karunter, uya tsai kakahit.Hata na ito na natural lumiang itini kakarayan. Amaw itini kakarayan. Anini, ira kuhilang, ira kufaki. At ay niya misa tumitingin. Anay, itini kau i pitsaryo kong lumiso tumuyos kau no, simupi kong lumiso. Anay, makikak tsung, tulungay no, ikak-ikak kau lumila, to narumak nupan sa rechuka. Sak na yung abang tulungay no, panungkur kau lumiang to sa tolon itini kakayaw kong lumiso.Awa'y kuturas kau tatungay na pi inuri ikan siya tinikaayaw ng Biso Yes Kristo. Kulangan, hanam yung apanukay kaya kasamaan sa buwan sa awit itiniipan sa rinangan ng Biso Yes Kristo. Aliruya. Amen. Chito. Ang 接下来今天晚上为大家来献诗的是由我们三星教友诗班献上两首诗歌，第一首赞美诗46首《主开心眼》，第二首赞美诗146首《时刻靠主》。那我们就来聆听三星教会的诗歌。
我们谢谢你，欢迎主在世上。主耶稣在世传福音的时候，行了许多的神迹奇事，医病赶鬼。但是主耶稣并不是只要让我们的身体得到医治而已，更重要的是要让人心里面得到平安，让主的话语能够进入到我们的心中，就像这首诗歌一样，主开心眼。求主能够开启我们的心，由主耶稣成为我们的依靠，靠着圣灵来引导我们的心，使我们在这属灵的生命当中得着生命。接下来是我们的福音正道，我们请我们的黄嘉明传道要讲的主题是在基督里的盼望，请王坚信执事翻译。哈利路亚！我所亲爱的在座的长子以及弟兄姐妹，以及渴慕道理的朋友，大家好，圣平安。我罗马波萨利嘎嘎，萨丁丁格雷阿维坦，还有。非常感谢主保守带领我们，能够在这个晚上，能够一起来参加我们今晚和平教会第一晚的布道会。Kalau dengan satu pendengar, dia pun sama juga kalian. Ia hanya untuk jika kita dengan orang saya atau ini, ini tu kemarin kelas. Terima kasih, kami sebagai sosial dan kedua sosial. Kalau dengan satu tu, nanti kita juga kau. Cukai sini. Pertama kali tu ni aku mata. Kita tu sekali lagi kau. Nanti kalau kita pun jika kita dengan orang saya kelas.我想今天晚上，透过今天的主题，在基督里的盼望，来做彼此的学习。今天大家啊，今天很多呢，其他福音都是刚才在基督，那么就该回答。其实盼望在这个时代里面，对每一个人都非常的重要。我们看到那样都是刚才发了早，那么给到当地人今天好，啊对了，还有那个第二部发了早。我们在这疫情的期间。很多人真的是失去了很多的盼望。今天呢，日本还能来好，日本还能保留个来到，把握住蛋糕，然后呢，来。当我看见确诊的人数不断的增加的时候，所以呢，还有姑娘啊，嘛，确诊呢还能来好，都玩嘛，都玩都玩嘛，人真的看不到自己的未来，自己会不会染上这样的疫情？大家都那个保留我们啊，一个人还能来，我们还能来好，然后再好。所以这个时代对生命的盼望真的是尤其的重要。今天呢，现在那个好，那就不看那个好，也好，不听了，那个那个好，把这个给他等。那传道人就奉主是圣灵，本着今天的主题来阐明这个福音的真理。你别忘了，刚刚耶稣基督，今天特别阿卡西，我们多谢。盼望是一个让我们支撑继续活下去的力量。那你都这干哈呢？那好，我一直都没到啊，脑里边都在想。我记得在国民小学的时候，老师曾经让我们写一个作文的题目。马上等爸爸哈，今天还有国民教科，然后我俩作文，那也好啊，把别的都没有写写。提到的是我的志向，还有我的梦想。我别的都给他打题目好哎，我们把那好多干好多那个梦想。那个题目，其实写完这个作文题目时候，老师批改，他非常的高兴。马上把你把教过的哦，你点赞他们来好，马上给他进去，他们来给他评述了没啦？他说我非常荣幸能够成为贵班的班导师。啊，班的马上给他发到这，点点好的呢，马上情绪都呢评述了没？因为从作文里面，我们看见有三个人将来要当我们台湾的总统。在点点到都罗阿那边，点点都呢。作文很难的哈，多读了，同学们啊，那旁边总统领导十个要当医生的，是啊，那我这国里头马来西亚很难的啊，有五个要当律师的，是啊，哪里嘛啊，马来连过去哎，所以老师说非常荣幸能够成为你们的班导师，是啊，好的，哎呀，感冒都没有忘掉，同学们哈，马来心情怎么感冒哎？其实老师在讲的时候，我们同学在底下一直偷笑，是啊，我感冒哎，很难的，别把后路先想嘛，大我赶紧。我们都是放牛班，怎么可能会当总统？是啊，刚才还把刚才那个咕噜爷把他打翻过去啊！后来老师就说，人生有梦很重要。是啊，当不了阿南奶好，一旦不了，你还要等阿南奶。
我们要非常认真的来达成我们自己的目标。所以从觉得每一个人活在世上，我们都要有自己对未来的希望。我们看每天我们活着，不就是对于将来有一个希望，我们才能够支持活下去吗？我们看上班族每天努力上班，他是为了什么？有一天能够升迁，也能够加薪啊。我们看这运动选手每天不断的锻炼他的身体，就是希望将来能够透过一个比赛能够得到一个很高的殊荣啊。你看学生每天努力早上去上学晚上还要预习功课每天反复做这样的学习。因为他知道透过教育他能够翻转他的人生。我们想如果我们在做一件事情是不带有希望的，我们在 做这个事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可见我们活着每一天我们都要有一个意义，更要对将来有永远的盼望。曾经有人这么问一些人说，什么叫做美好的人生？有一个杂志社特别到了街头来做这样的一个做访视了，做一个统计。大概综合之下，什么叫做美好人生？他们都说大概有五项。一个美好人生要有财富啊，第二个有妻子，第三个要有孩子，有美满的家庭呢。还有房子，还有车子啊，拥有这些就是美好的人生了。于是就随机问一个高中生，你对未来有什么美好的计划吗？高中就在想，我要努力读书，我将要考取最好的台湾大学。然后我要到国外去留学，我要攻读硕士博士的学位。然后我要回到台湾到台积电去上班。然后我要买豪宅。这就娶妻生子了。后来这个报社又问了，你然后还有什么目标吗？你在韩国那里是不是想那样？一个人来过来，我讲还没说未来好点。当然，我的目标就要在我的孩子把他教育的比我还要更优秀啊。我目标的嘛，把那孩子啦，然后把把家家的嘛，把那个好那那个啦，把他把那个把他有好的成就，有好的家世啊，是吧？当爱国的国人都没啦，好嘛，爱国的国人都嘛安。然后你还有什么希望呢？一个人，我难道我没说你不是干那个？当然，就存一笔钱，我就跟我的老伴到世界各国去旅游了。是啊，好，还多跟那朋友去啊，把他工作上面啊，然后他反正你有过方面，你当前些干。然后呢？一个人，继续讲下去，就年纪大了。是啊。韩国比你再好，我的登过。当然遇到生病的事情了，是吧？台大都不能，阿达达都打给人啊。然后还有什么希望？一个人，我那不然呢？我那那还没少给啊。讲到后面他就讲不下去了，是吧？当然，一个人那那还我都少说了没啦。我们都知道，将来的要共同面对一个共同的结局，就是
失望这件事情。자가봐나안들면다고브로스도노력합니다하는데아무가짜니라고이때때문에아빠야하는데我们都知道希望对我们来讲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자그냥여러분나애무가또나希望하는나이하고자라아빠니노력합니다하고따라만해보나我们可以不断的希望每一天还有我们的未来。자여러분나애무가하고나지출을하고일하고그냥가아야는어렵습니다但是我们都要共同面对一个没有明天的一天的到来。자네가리라어디서내학교에서좀방관하나어바이부석에지나하나하나내하나등아我不禁想问，为什么人没有一个永远的盼望呢？자이제는그래도바로서입니다만나어마구라에에하나나한번더간바로서是不是人遇到这种绝望的事情，人对未来就没有希望了呢？자今天하고나어이구나바하고등간하나나하고어마서내도그냥하나등아그리이걸하게야为什么人没有永远的盼望？만나하필이라고하면당장어이구나에에하나나한번더간바로서简单来说，因为有死亡的阻隔了。만나는그래서하나나하고삼만하이라고나바다에도어렵습니다因为有死亡造成人的生命没有永远的盼望자이래구나바다에서하들사내국가돌아앉는땅과어바터포니오지오라의하나님아야하드나人可以希望但是就是在七八十年不到百年人的生命都要结束的이라이우리사하드가는다오땅과이가리래나나치사의하치치사의하나님바다에서도아와아이터포니오어부스를바로자는땅과我记得在2008年有一个新闻让我印象非常深刻자아르덩덩에대한이생도독대아진행하는나이런것들이많이됐나고有一对青年啊，他们恋爱大概有10年时间，他们准备想要结婚了。是啊，이래그러면내아이가다한가지로만약못떠나는사람하고내아이들하고안좀비도나라못하고于是跟父母亲讲，女方的父母就反对啊。是啊，所以我们每天하나는하고몇번이나나가인하고이제대박하게你看她的男朋友、女人男朋友什么也没有啊。자너는안구나일단우리서하는애하고남동이야어이뭐안하자는미라想让他知难而退，让他不要娶他的这个女儿。사하더라사내하고그녀가하라뜨는그녀사가자고서자하라뿌라사지마바해오더라뭐바구라담라뭐바야后来男方的父母就提出，除非你买到一间房子，我的女儿就嫁给你啊。자한아니라스말마하자구나와이소그녀짜르마가아예아예스라고아리바리가다보더라고하고于是他们两个真的很用心的存钱，也经过了10年的时间。자에이전에다투사하는애한이돈게임돈이오빠에서아좀말없고했고못떠나겠자他们终于买到一间房子了。자이걸다봐아자아예무나부자르마后来女方的父母也不反对了，后来他们两个准备要结婚了。자그러다미나누나가바야하였다야이를바로잡는한정비도돌이로잡아가디마我后来就准备拍婚纱了啊。照片也拍了那就到了周边后面我的户口那边还有沙心还有马上沙心谁的餐厅也都订好了你旁边东西我们放在那里后面那里要暂定这个喜帖也都发出去了是要看了啊喜帖那边还有把你拉满多但是没有想到在结婚的前几天发生了一个意外的事情这个하고하나等好아여서바다비모도그냥비다보면하고이래하고라가바다비안바로자고他的这个女朋友啊，一场车祸就夺走他的生命了。是啊，이래가서허루바다에임하는나가하바빠했는데하고자고맞자로아바다에사도哇，这个男朋友很不能不接受啊。是啊，우라가에나나나하만하데이래서다가하게하야하일벌어져라我最期待的跟你结婚了，开始享受我的人生，没想到在这个时刻。你离世了，我对未来没有希望。啊，你看那老人活了这么长嘛，啊，我感觉要比上那少了，还是那好，他爹爹都那好，我都不能，我连都这干活了，都那你看我哩。啊，所以这个男朋友后来就到殡仪馆啊，到这个冰库一看，他就没有再出来了。자다른사도그렇다고하더라도빙빙이관빙구늦은몰하고자도가살라아没想到后来被那个殡葬管理一看，有一个抽屉啊，哎，怎么开着？有一个男的抱着那个女的。자이라도보다밤길누나빙빙구안하네하고와와와해보라빙구라해가시너는안해하고이라이보라가봐야되나하고내해체이야이라보라가연이들아这个新闻让我印象非常深刻자어떻게만나는마고어떻게만나는나시부터내하고자저가수화라가봐요后来这个报纸不断的刊写的非常的唯美嘛사이바박스카메드니신고하나의하사가아빠내가보내고쏴哦他说这个爱情真的是太伟大자드니구나爱情未来하고다많아요아위连死亡都不受任何的影响자뭐바다여자하고자가애기오구나가봐他们的爱要继续走到永恒去了사오라가라디무나내가하고대니일하고스쿠니까가리무나其实我看这个新闻非常的心酸呢자막너무너무나신보드니하니하아아이아싸싸싸싸바로자为什么这个男朋友要做这样的事情呢
那他对了，我把他问到，哎，我俩说穿了，他对未来已经没有任何的希望了。是啊，俺们当时还不能说好，我一度我一路走面对了一个人，我的。我就是来想，人为什么要经历死亡的问题？是啊，那他对了，我当到嘛，八代都当到的。我想，如果你问这些医生，他可能会这么跟你说：“啊，努力在的，不能一心一意想不说，明白了。”哎，当人慢慢年老之后，当然器官就慢慢衰竭，那有一天就会离世了。嗯，啊，我哩都谈不到，我哩跟马哩跟阿什么呢？伊拉都讲衰竭吧，啊，这都把它等于过，啊，把那个地把这里面好把它啥都。就像这个机器用久了也会坏掉啊。啊，不给改好，阿达变好，他上不上来不给改。所以很多人在解释死亡，它就是一个自然的事情呢。是啊，伊拉不能开下那么。我如果慢慢把它好啥，谢谢你把它怎么当掉？但是我想追问的是，到底死亡的源头从哪里来？是啊，他都不参加，那把它都拿他的摆上面，哪里走？哎呀，对啊。为什么有人在母胎怀中就胎死腹中就死了呢？我如果别人我别人我为难那好啊，不要嘛，把它都不要吧。为什么有人年纪很轻，就因为意外还是某些病痛他就离世了？我如果我把它哎呦，不念他这里安好，马上把它安好，安在伊拉后面，安在我安在。有人到了100多岁，竟然还可以继续存活。我他妈熬夜不上，睡不好夜，哎呀，我他妈当不到。有人晚上睡觉，早上就爬不起来了。我他妈熬夜不到半夜，我怎么在这发愣啊？如果他是自然，为什么有人这么年轻就离开这个世界？啊，侬时间上呢，我爸带你到当不到，阿妈你在好嘛？那你那姑娘我爸爸改的，啊，我爸带了点。如果死亡它是一个定律。那谁可以掌握这个死亡的定律呢？不起嘛，我看到的，那人又为什么一定要面对死亡的问题呢？你嘛那好的呀，你怎么给他不拿八代呀？我哩不干。我想这个是值得我们活着来去探讨的议题呀。啥？给他们屋里边喊你好，给他们说好，结果第一个把你喊了等。那我们就来看，为什么人会遇到死亡的阻隔？嘛那一定要把这点喊他们好啊，八代给他们当大好干。我们就要从这本圣经来追溯人类的源头从哪里来。是啊，你给别人不拿房子来喊他们啊，做大好的，你人人给他好满足，还不拿八代喊他们。我想圣经追溯了人类最开始的就是神。创造了我们第一个始祖叫做亚当的，对，他正在那里好多啊，你们在那里，你这里慢慢学习啊，那里好多叫亚当。那不仅记载人类的开始，也记载人为什么会有死亡的问题哟。是啊，这里好多人嘛，我呢，不如把这里看到那好，给他我当大汉嘛，那一个八代农民我怎么好干？从创世纪记载，神创造人类。神就把人安置在伊甸乐园里面了，是吧？你上阿婆牛高就掉好多，打阿三当家当嘛，对，天天跟那当啊发鬼。那在当中，神特别跟人立了一个很重要的约啊，是吧？还有他人都搞啊，都当不到很难的。男人女人都不用汗流满面才能糊口，神都供应了人一切的所需啊。三个到当到很难的，好，当到最后，这都他妈等到最后，不能不生产，好，你天天等到三十二十都落好。那只有一颗神特别规定，就是不可吃那善恶树上的果子啊！上女高一了，一来到姑娘，你拉拉嘛，女高啊，他俩这样子，别拉嘛，他俩个感恩就是不客气，没啦。那就是当时唯一在伊甸乐园的一个律法神颁布的约定了。上女高一了，一来到那呀，一定还能那好起来，好过啦，你不能就搞成这灾啊！那好，咱们是感恩的。神说，如果你们吃了，就必定死啊！是啊。这就是整个人类一开始对于死亡的记载最开始所提到的一件事情。当然整个圣经走到了新约一样的概念又再次来重申了。经过了几千多年又在印证旧约提到的人为什么会死亡的原因是什么？狼先生慢跑，哎呀，那你慢了，你那个发财还能呢？慢那个给你们到当家了家。我们来看罗马书的第五章。你们来听你说呢？罗马书第五章，罗马书的五章来看第十二节。罗马书第五章的九节线。罗马书的第五章来看第十二节。今天说呢，罗马书的九节线。十二节，就如罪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于是死就临到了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所以这边提到说罪从一人入了这个世界啊。所以今天啊，我们那了，拉了啊，你这个再啊，他们那了啊，你分外一点点都能解释开。他的那个一个人就是神起初所创造的始祖啊。
我实在当不到安的奈何，人生安的路高超的都阿斯米达。他们犯了什么罪？就是提到了违背神的圣约的一个罪啊。我那不拉阿罗的不拉阿斯达，你也安奈何的，这在安奈的福冈的路高才能说啊。因为坠入了这个世界，于是死亡就临到人的生命里面。当阿罗的阿斯达好，你这么来都有点不拉萨斯卡的阿奈何的，什么啦？伊拉都不如巴奈米达站在当家。圣经提到死是怎么来的？因为人的罪而造成的。saya tidak tahu tuan itu siapa yang tahu tuan patai yang tidak tahu saya akan tahu tuan yang tidak tahu yang patai. Kita lihat dalam Roma surat 6章, kita lihat dalam 23节. Jangan sampai kita tidak tahu tuan. Roma surat 6章 23节. 23节, kerana dosa penghujung adalah mati. Jangan tahu tuan. Apa yang kita tahu tuan yang tahu patai. Jadi dari sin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 Jadi kita boleh tahu bahawa kematian manusia adalah dari dosa manusia.萨利克斯的那个卡瓦斯，就在当下，神跟人的生命从此断绝了，是吧？我卡瓦斯他都当到哈那奈哈，给他他妈也都连不顾你污染。所以从创世纪来记载，人犯罪之后，人就开始进到了一种啊沉沦当中，受到了极大的咒诅。所以今天跟他说这个哈那奈，就让我们当到哈那奈，让他过来你我的努力的卡瓦斯都搞的。那哈那奈，女人要受排卵的苦楚，让人要不断的工作，一直到人离世为止。在我排卵哈那奈还要忙阿涛啊啊，不断的啊在排卵好，他先我他帮忙帮忙带你给你把带过过人。这个定律从人类犯罪一直到现在几千多年都不曾改变过。就是我那边是看那个跟他们爹好他他爹好忙先的好做个啊马里斯古拉找些方法。所以我们必须追溯那个源头，我们才可以从源头当中去找到一个解答。是啊，别人告别人，不能没带好的，难做。哎，你们把这三毛拿给他们了，把这毛拿好的，把这拿到都没有问题。所以人的生命像什么呢？是啊，我们帮他们了，三毛拿回家，就像我这朵啊，这个插花组所插的花嘛。我们到他们那，买了那那把那三安那哈那。我说这个花有没有生命呢？是吧？那哈那也来我们国家。我们可能很多人说，说那当然有生命，所以开花啊。在啊，你来我们国家，别人那我们到咱们哈嘛，得了不哈那。但是我认为它已经没有生命了，是吧？别人那么忙，好，我都我们国家。为什么呢？因为不到三天五天，它就凋谢了。为什么会凋谢？因为插花的啊，这个弟兄姐妹已经把它的根给剪断了。因为根就是它的生命的源头，一旦断绝之后，插在海面上，只不过是三到五天的生命而已。是啊，我都来都把它把那都没拿好，这个都老那你把它拿好，把这上不然。所以今天人的生命也是一样啊。人为什么今天没有永远的生命呢？因为人犯罪了，就好像我们跟神之间那个生命的关系断绝了。我们活在世上70到80，我们都要离开这个世界。这就是我们现在活在世上的一种生命的状态呀，是吧？哎，你把我的命在今天突然啥事干了呢？人的生命又像什么呢？我的命到当不到，你让我妈来好干，就像一个已经上钩的鱼呀。那咱俩好多年哦，哇，把这么干还能好顶？我们知道鱼一旦上钩，我们绝对不让它脱钩的。是啊，绝对不会让它脱离这个钩啊。反正把这么多年干好啊。这个搬家生到不到，把这么阿美族来讲不会放生的、啊、只会放到肚子里面。你到阿美山那边，这个地方我连不能妈妈妈呀，我连干奶奶大。所以一旦上钩，他只有唯一的路就是死。把怎么的到不到目的奶奶，我连那种把带都拿不定。这个跟我们的生命状态很像呢。是啊，好的，把那个我连准备啊，咋来？我们来看圣经怎么说，来看哥林多前书的15章。那明白，别人都拿哥林多前书。哥林多前书的第15章，来看55到50。
五十六节。古林多前书就五十六到五十五。林多前书的十五章的五十五到五十六节。古林多前书就五十六到五十五。五十五节时啊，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时啊，你的毒钩在哪里？时的毒钩就是罪，罪的权势就是律法。所以圣经保罗在讲死亡，就好像一个毒钩一样。我说你保罗，你好，那把带那好，那这样的都那么把咖啡带那么把这么。我们今天一犯罪，就像死亡的毒钩勾住每一个人的生命。只要老五你能回到当家，好马上来好，今天咖啡饭都不拉差了，毛病还能来，今天咋这样当家？所以没有一个人能够脱离这个权势啊！咋外国咋还能来好？你还是打的呢？一般一钩它还有一个倒钩，所以根本没有办法脱钩的。上屋顶还能来好，也来好不拉差，那一门来好差了，这个啊比哪里？那怎么办呢？咱们还能讲。我们最看到五十七节。他说感谢神使我们借着我们追逐的就能够得胜了，所以可见我们还有一条路可以走。尽管我们的生命像花，尽管我们的生命像一个已经被鱼钩勾住的鱼，但是主耶稣能够，我们靠着他，我们也能够得胜这个死亡的权势。为了接上安娜美好，跟那第二个名字好，啊，玛利亚塞名字，玛利亚塞，玛利亚塞，玛利亚塞，他不然把什么安娜美？耶稣为什么能够得胜这个死亡的权势呢？怎么能把他的把瑞尼的什么好不能把带回家？因为他本身是能够胜过罪的。怎么能好把啊？做他知道，接上嘛，好嘛，瑞尼的那拉拉。他用无罪的生命来替我们这些有罪的人来代赎啊！是吧？好，爱不离不离，好呢，接上嘛，好离不离，给他知道，为了他们的好嘛，把带回来。所以可见主耶稣能够解决我们罪的问题。所以罪的问题解决了，我们死亡的问题就能够被解决了。那死亡问题解决了，我们才有一个永远永恒的盼望。那主耶稣怎么解决我们罪的问题呢？第一个要透过一个没有罪的替有罪的来代赎才能够来赎罪呀！是，啥个在那那那个地里头那阿外，那个那那那个不太阿妈把带好，不然在那阿外那那阿妈。如果传到就你说整个亚当夏娃犯罪之后，我们在这个约里面被约，我们都活在那种死亡的状态里面。在我们那地里，叫亚当那地把阿娃的一下来不杀，我搞了啥个地道阿妈，先先给那那一地里那罗曼那那罗给他。所以可见亚当的后代都是在罪中，我们都是罪人呐。是，我都不知道先生好呢，亚当那那好，在那阿外都在搞，我是亚当。那全天下到底谁没有罪能够替我们赎罪呢？在今天等到这些应该起码在我外边，我让我拿你口袋多，把袋子啊给他拿妈妈袋。一般的人都有罪，只有那个创造我们主宰的真神耶稣基督，他是没有罪。你到我当兵，我娘子了，我也满面子，他们不要你打伤害，他不如个开他那啊，我嘛啊，搞什么？为什么我们说耶稣是天上的神？为什么说他能够救我们脱离死亡的权势呢？怎么呢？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的第一章。约翰福音的第一章，我们来看第一节到第二节。约翰福音的第一章的第一节到第二节。约翰福音的第一章的第一节到第二节。一节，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我们接着来看到第十三节，就三节，十三节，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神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匆匆忙忙有真理，有恩典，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那在整个约翰福音开始介绍，太初有一个道的存在。在这边呢，那边这个安的修改好，这个在一些好一定要好，一来都不然，说完了，当然，就是在还没有一切的宇宙万物就已经有这个道的存在了。是啊，我打破了那个来嘛，然后是一来都不然，说完了，当然。那这个道是什么？提到的道就是神本身呢？是啊，不然给嘛，那边好，不然当然好，不能搞啊。那这个万物就是借着这个神这个道而创造的。是啊，那全部从那边那那那，你这来知道说完了，当然不然搞啊，那那。
나아니라那记得到第十四节说道成了这个肉身啊您知道就用些超大说话两个人好那给妈好等你好等你接到一把给你也就是天上的神为了拯救人类他亲自成为肉身的样式来到这个世界是吧要把我把他们的阿波萨그것이그런것이대리사스타한번제가한번드리면아우리요남자他的目的就是透过他的死亡败坏长死权的魔鬼啊자뭐예목적이그냥대리들이이런거아니바라사와그때야대체로아구마所以虽然耶稣是由啊这个玛利亚啊怀胎而生下来자따라서제사마아니들이어이부야부의어무슨니마리아이但是圣经特别提到他不是借着人的情欲而出生而是透过了圣灵的怀孕的出生마비나무사님무세조주아부님과라나무르님땅가누기때문에하더라야무세례하나님하고전所以对主耶稣的出生不是用这个诞生而是用降生자제사마에디안아저분이오탄서저분이오탄감독당신의가까이한번에그룹하나님의말씀降生就是由天而降是透过人的怀孕把它生下자이봐降生是당신의가까이한번에그룹하나님의다양한능감독하고자今天不会有人介绍说哦这个某某某传道他是什么时候降生来到这个世上不会的자담당아니냐아니야안정된도시아까지만지지만담당하는데가그래아무리그러냐아무슨아무리받으라이아무리반장님우리전教会没有圣诞节이주예수根本就不是诞生出来的而是降生사비가오시예수교회가하면어그신주주圣诞节는하자만하降生아무리그러냐아무슨아제사마他从天而降他的目的就是为人牺牲钉死在十字架上자아무슨누담당하지예사마목적이그냥하나한번오랜만에그리고담당자他就是要赎我们这些带着罪的人사가이들하고아니고대하고둘이오지라나오겠다고담당하나아무슨那第二个罪是怎么解决我们罪的问题呢그것은아니사람이예사마아니대비잡으라나랑이다就是他本身他能够胜过死亡的权柄啊在我们巴丁安尼萨马马鲁伊勒里面呢，我们巴代安尼阿基里。我们知道在世上有很多的宗教，很多的神明啊。在今天早上吃饭好啊，爱来了，我们别多干，爱来了，我们靠啊。有些民间宗教所拜的神明，根本这个神明就不存在的。在阿万好里面，不但安尼阿多拉神明安尼阿阿维，你这个啥子干？是虚幻的，是人造出来的。在哈拉顿里面，他们好巴丁安尼阿乌拉达奥的米拉。有的可能是伟人，有的是过去的君王。在阿达曼尼亚当的帝后，在奥达曼当的帝后。但是这些伟人君王他们都共同经历了死亡他们就没有复活了在人大王里面好开了开了他们的大王里面开了开了好三王里面他们的好好我把他哎我的里面了但是在时空历史之下只有耶稣基督他是道成的肉身在人家好他们的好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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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为了人定在十架上但是第三天他从坟墓里面复活了那个第二个他的坟墓里面把他不让我们来好而且复活不是直接升天，还跟当时代的人显现有四十天的时间。是啊，把他突然把你这个当初在这里看到的，他把他怎么样，他是把他不如回哪里这里好的呢？那啥我安排了。所以为什么耶稣能够胜过死亡的权势，只有一种解释的方式，因为他本身就是生命的主宰。그렇지예사마아니면말로왜그래아따빼라고내가받아야하는데하고사제사마하고그냥아는게상하이타고는것까지하고가와시키라所以你今天摧毁基督的信很简单就是否定了主耶稣的复活아니니그카피하이퍼로좀메타하자가조카피하이퍼로바다디고르니에사마아마오리所以主耶稣复活对基督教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项真理바디고르니에사마아마오리하나님앞서우리는다하고다다마네하나님아또우리는가와시키라예수既然能够胜过死亡的权势我们今天信他我们也能够靠着他胜过将来死亡的权势你第二个的把他问了一个你当我们的人把他的修来好我为了给他问了八百那你说传道耶稣复活你要怎么证明呢是啊给书点出下好什么时候说你修来好给他好的呢是吧我们来看圣经是怎么记载是啊能用的人写写好什么人不说写写我们先来看约翰福音来看二十章这是当时历史把它记录下来的。那从二十章里面有一个玛利亚要到坟墓里面来去这个去看耶稣。
在今天呢，你继续完了呢，或者是玛利亚，在这好多大圣的山嘛，要去告主耶稣的身体，在这好那些玛利亚好多大圣的山嘛，把它给了。没想到玛利亚一去的时候，坟墓已经滚开了，他过去是用石头把它合起来。那到时候玛利亚那那那那个阿玛巴巴都把他的旁边也杀嘛。那里面看，哎，人不在，有两个天使在那边。啊，你那嘛，你那好好都叫他妈妈在当到你那个不傻的那样作业很高啊。那天使就说，你们所信的耶稣已经复活了。上次他作业很高啊，上次，那你不告诉人家妈妈这些杀嘛，阿玛巴巴就过来的嘛，所以那时候，哎，玛利亚亲眼看见耶稣复活了。是啊，完了，能的玛利亚那那好好到底过到玛利亚这些杀嘛。那十九节有一天晚上，他们在聚会，门都关闭了。在那好个，修改了电视里面的哈，很快的了吧？啥子关系呢？就娃娃。那突然之间，耶稣在当中跟他们显现了。是啊，啊，卡利巴南哈，不然这些啥买的了？当时看，还有那电视里面的。从二十节说，主耶稣就把他的手跟他的肋旁指给他们看。是啊，需要锻炼起身，谈谈的好，上到他们的啥嘛，好不啦？啊，干不干的啦？把刀准备啦。二十四节有一个门徒没有在现场，所以没有看到主耶稣复活。是啊，知道知道，电视里面啥嘛，还有把自在好像的。他说我绝对不相信耶稣复活了，除非我亲眼看见亲手摸到耶稣的钉痕。26节到了第八天，他们又在聚会，门窗都关闭了。三天都不能，还是常常的好，把年龄还多一点好，不然大概呀。耶稣突然显现说：“愿你们平安。”是，不然啊，这些什么啊？那啊，那那黑暗干嘛？这些什么？于是直接对多马讲：“伸出你的手摸我的钉痕，伸出你的手摸我的肋旁。”当初啊，那什么说多马大家不能那那把这个干嘛呀？我那把刀子摸过来了。主耶稣对多马说：“不要疑惑，总要相信的。”是啊，算了，昨天上到这多马超，阿妈那啊，阿老把那这当手把它拎上啊。所以二十八节多马一看见也不用摸了，他说：“我的主，我的神啊！”是啊，这样的就好些长了呢。好，主啊，都把你上上给你呀，你多马，哎呀，是啊，我干嘛是摸过，倒给你摸过啥都。所以主耶稣复活，当时十二个门徒跟多马可以亲自来见证。是啊，把他的过年上嘛，阿妈奥利奥的兄妹奥个弟媳阿扎的多马去了。不只有这样，当时有500多个人亲眼。看见主耶稣复活了，是啊，对了，咱们嘛，你嘛说个咱们把咱们那当个好多吧，我干成也啥嘛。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的15章，人们当准备带一点点哥林多前书就不少。我们来看第五节，我们来看到第六节，不少来了，知道不少。哥林多前书15章5节到第六节。古林多前书就过去了，过去了，过去了。五节，并且写给基法看，然后写给十二使徒看，后来一时写给500多弟兄看，其中一大半如今还在，却有已经睡了的人。好，所以可见耶稣这40天复活，不仅给十二使徒看，也给500多个人亲眼看见。那别忘记了什么？阿妈奥利奥，把完了那个东西里面的，你过好，你们20号阿妈那他们要把它。所以耶稣的复活足以证明他就是生命的主。他能够复活，我们将来信靠他，我们也能够重新复活。不是别人说，是主耶稣亲自说的。我们请参考约翰福音来看第11章。约翰福音的第11章，我们来看到25节，我们看到26节。约翰福音的11章25节，耶稣对他们说，对他说：“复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远不死。你信这话吗？”所以当时是因为拉撒路死了，主耶稣对马大做了这样的应许。我爸在这个当官熬夜的，我虽然我们也上班熬夜，不然刚刚你那睫毛都大了。的确，当时啊，这个拉撒路已经死了4天，耶稣的大能让他重新复活。所以那种啊，爸在当官，我爸在去拉撒路熬夜，你看那个啊，在当官嘛，在不让你上班嘛熬夜。也告诉我们，将来我们信靠耶稣的人，我们将来都能够从死里再次复活起来。阿宾啊，你大好，让你把他是奶奶把他。所以25节说：“复活在我，生命也在我。”那就说在他啊，把他的那个马古里把我过，
将来他跑的跑不过信仰的人虽然我会经历死亡，但是我们将来都要重新复活。他说：“哎，那他们的啊，他说嘛，把大家都让他这样子，他修来好，杀了他们他子，他就不让跑的。”那十六节说：“凡信我的人必永远不死。”你信这话吗？在那就六节好，他说：“哎，那他们的好，他做妈妈把他，他是认真杀他。”二十五节提到人的肉体有一天会死，但是我们会复活。是啊，你就活在二十五节的好，知道在哪个地方把在修来好，他就不能干嘛哩。二十六节提到的，我们信主的人，我们永远。灵魂是不会死的，是你就若不晓得他，还给到你，你带来不了高斯，高斯肯定要接上班，然后打算了，把那个对方杀了，把他打掉了，所以主耶稣看到别人离世，不是离世，而是睡了，是吧？那那年上班，我们把他好，我们不得爱他的那年上班，对，好像我晚上睡觉，我们跟家人说互道晚安呢、啊。早上还要再起来要说早安。早安。所以这个就是基督徒一个很大的盼望哎。所以基督徒虽然会死，但是死不是绝望。乃是将来的盼望，我们可以真正的得着。修来好，也好，我俩都干没得好，这个账哪里把它包到这里面的？所以可见宗教不是解决人啊，这个啊，宗教真正要解决人有关于罪的问题啊。是啊，那个修的话，那边好，你该给他等于我拿到没到，当不到。因为罪的问题解决，人的死亡的问题才能够得以真正解决。该给出来，拿到没到，好，阿兵拿到没到了，修来好，那我俩不跟他这个账，该给。亲爱的朋友，今天人会是证明每个人都有罪。啥地方好？啥地方阿兵讲？但是我们的生命是有盼望的，但是我们的生命是有盼望的。我们不能打好这个，哎，不能弄错别的伟大。如果你的生命还没有这样的认知，你还没有进到基督教的信仰里面。是啊，这个他说，你打好，等到死亡的好，这个好来，今天他等到这个时候，该不能发生这个伟大。我要赶紧趁活着的时候，是啊，还没打好，你刚好嘛，我们不伟大，来明白这个得救之道。是啊，爸爸，你那个大好的呢？妈妈给爹，那个阿叔。接受主耶稣赦罪的洗礼。是啊，给他好啊，你多给大好的啊，你不能要不留他吧，那个前面。我们的生命将来能够见到永远的盼望。是啊，那我们不能打好，怎么来的呢？不能永远看到美好啊。准备好了，今天的分享正道到此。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一切荣耀归给神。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拜拜，今天是结束了。阿弥陀佛。感谢主，谢谢我们的传道在这里阐述在基督里的盼望。相信从他阐述的过程当中，我们明白罪跟死亡的关联。人都活在这个罪恶当中，但是呢，我们却可以借由耶稣基督能够战胜罪的辖制。接下来，我们要请三星教会诗班继续来献两首诗歌，第一首赞美诗344首，报公义中的避难所。第二首赞美诗359首，同心前往西安。那诗班一样用阿美语诗歌来歌颂。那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或是慕道朋友，我们可以翻开我们赞美诗，用中文来对照我们诗班所献唱的这个诗歌。你的那句言，不必给安定。
Thank you.
班啊，献上这两首诗歌，在约翰福音的16:33这里记载说，在我里面有平安，世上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啊，让主耶稣呢成为我们的避难所啊，在这时代灾祸啊一直发生，这个不平静的生活当中，能够让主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磐石，一起前往永生的喜安。相信在神的会所里，我们一起来唱诗赞美神，祈求灵恩。我们请陈恩荣执事、王坚信执事翻译。圣灵说几句话。很早了，刚刚 ESK 说过了，告诉我。感谢我们三星诗班的美好诗歌。当然感谢好多的我们卡巴海拉的好多的力量。唯有主耶稣才是我们真正的平安。可能只有三八马所以来来来啊，马来也不太过黑暗。就像我们诗班所献诗的，他是我们的避难所。什么啦？有能力我看，是靠在你手里哦。别的地方我看到这些啥嘛？但是我们不是只有得到平安，我们还有更大的希望。是啊，做这地方你还来在我们那里，你们在给我打，我也还在安利，都是看到的。同往啊，同心前往神的国。是啊，这好，这给他好歹，那之后他都要给他给他们好了。传道的福音正道当中，今天好多呢，他心里面挺多些的少年。啊，在主里面的人啊，盼望。我上次买木瓜，木瓜嘛，那你要看到，那肯定都成功。每个人活在这个世上，都有每一个人不同的盼望。我的比较看到好开开的，还有肯定都成功，好多怎么变大？而且不是只有一个。都可是在这。啊，得到这个也要得到那个。是啊，什么还不单单单好上来，要把好多路嘛。但是在主里面，我们就有一个盼望。是啊，别的路嘛，你要什么好知道，那也肯定都成功，好多这。就是将来能够到神为我们预备好的天子，求来哈，你走路跟他好，在你中间能好上得了天国啊。所以，但是圣经里面更详细的告诉我们，啊，你告别了，今天让他们写什么毛病，让我们看完了啊，要进神的国，不是说我要进就可以进神的。你走路今天你把那能够看到啥，你中间那故事还能看到哪里吗？啊，圣经里面很清楚的告诉我们。第六章那些小话毛病，那我把它完了。我们要将来要能够进到神为我们预备好的天国。修了以后，你怎么能给他好多人？你总不能让他们靠啥天国呗？啊，告诉我们一定要这个圣灵。啥？把完了那些小话，那你那要不能完成了阿经哦。所以接着是时间说呢，祈求圣灵的时间。啥？那去看看哪天你好，你啥地方你好多，你可不可以啊？谁的人就夸了？谁是基督里面的人？就是相信耶稣的人。所以圣经里面告诉我们，圣灵是神应许要赐给他相信他的人。今天我们来到这里，我们就是相信耶稣的人。但是我们不是只有活在这个世上。正如传道刚刚所讲的，我们有一个永远的一个盼望，永生的盼望。所以一定要借着这个圣灵，将来就是在来临的时候，要透过这个圣灵才能进到神的国。所以说我觉得你把那东西搞得那天空还能好大，你这把酒给你了，把喝完了不就还在那地方了？所以做一个基督徒，不是我信耶稣，我就有得胜，就有胜。啊，给他我你鼓励讲还能好，告诉人家什么？你看不是不谁的这个善？是在圣经里面讲的很清楚。啊，毛病难过不好好的，那东西我还在那做了。是要求的人才神才赐给这个圣灵。因为当你带你上路，我在那旁边的话，好多地方在那里。所以相信耶稣的人，我是现在都有高山当道，是我们就可以得到永生的盼望。啥意思？上面好鼓励，哎，那那那好，不是干嘛的，怎么没的？而是要透过祈求才能够，神才会赐这个美好的圣灵。
在第二面是给他们推他，你啥都不推他，那旁边光光是给打好的呀，把这两句啊，除了将来能过进天国的凭据以外，啥人家好过你好榜样，你打你怎么不能天国榜样呢？这是我们平常我们自己在教会里面我们所了解到，啥给你教会好，我们怕平常来怎么打你这里？啊，除了要将来进天国的凭据之外，得了圣灵，当你不知道。刚刚传道所讲的福音正道当中，如果你得到了圣灵，我相信，啊，你就很明白传道所见证的一些。巴哈拉亚巴萨姆达托邦塔的阿里玛尼曼，亚卡西努天都是耶稣的奥，大家都不用说的毛病，那我们大家阿弥陀佛的尼玛罗赞的美达。所以今天我们要在真耶稣教会要了解神的话。好比那我们大家给马六高兴，今天等到新年时候给我改变。我们一定要从圣灵来告诉我们到底在讲什么。如果圣灵的国不看看来的话，我们大家马上把你说三百二六六三百多说。所以圣灵是要告诉我们要明白我们所听的道理。啊对了，哎呀，我那刚才的阿弥陀佛，干嘛阿弥那我们大家不要你等于那我们大家高兴。把圣经里面告诉我们，我把那我们圣灵说给大家。啊，圣灵告诉我们是。耶稣的儿，在我心里安慰好，让你心里面安慰我，我感到高兴。所以，既然是神的儿子，我们就求这个圣。在我们高兴的时候，啥人没到，你到底怎么到呢？啊，放在哪里哦？将来我们就能够得到这永生的盼望。求了也好，得了在阿妈那要被打过呢，都是刚被打天国。所以我们在祈求圣灵。上面啥人被打过呢？放在哪里哦？在真耶稣教会，能有祷告。在今天耶稣给我们喊我们好，今天来努力，就在我们的左手，哎，我们的右手边。是，今天等到搞完了，我们大啊，啊，今天还有祷告的方式。是，我好，平常的那个努力。啊，第一句话跟随领会的人讲，奉主耶稣圣名祷告。是，大家好多了，我们大家好多了，我把所有方面的啥，你今天大家好多，我们这些什么还不是努力？对，刚才我们讲，我们是要啊。主耶稣给他信他的人，上街上嘛，我问你旁边别把水呢，他们聊什么邪嘞？所以我们有个对象，上街来我们想，哎呀，我们把路走都没讲。就是主耶稣要赐这个圣灵给我们，上街上嘛，我把福利哎怎么安在哪里哦？所以我们第一句话说，我们要奉主耶稣圣名，这个好的，是好的了，上来好不打打，上来把慢慢一努力，慢慢耶稣基督上面努力。第二句话，这个多少？啊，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是哈利路亚，是你三杯接三嘛？这是我们祷告的方法。啥的了？哎呀，祷告可能是一努力，明白？第一句话，奉主耶稣圣名讲一次就好。是好了，慢慢耶稣基督都过上一努力，那赞美的咋说嘛？啊，后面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我们反复的念。是好了，啥都啥的了，好，啥个啥的了，好，你们大好，哈利路亚，今后的三杯接三嘛？啊，希望我们今天有来这里可能有听到的朋友们。其他我们想听的阿爸给阿爸也好，平常来也，希望你来体验一下。是，其他那那也好，也好，都给带给路，马路在那边打。我们只有靠体验，我们才体会到神的爱。是，平常的话，给带给我们的阿妈妈妈，那给他都一路来，那好啊。啊，祷告的时候我们要情辞迫切。是，一路的给他们孩子，那是啥？领导马路在。啊，路加福音的十一章的第八节在告诉我们，在这里我们点就一些那哈些，我们那么些些，啊，这个很重要。是啊，那说这里好这个大，还有情辞迫切的辞请，咱们在何方方找些啥子大很好的话呢？啥哩？这个情就是你要很相信，真心的来求。是啊，啥哩？给把啥说哩？给大呀，领导你真的没大啊？你啥哩？啊，这个心态了，我们心。然后你把路走，平常安都没打。啊，相信的，我相信在你祷告，你的破解这个词，就是你像是在要什么东西。是啊，我的词啥的好，嘛那不的好，平常都没打，嘛那不平常那样没得，好平常那么打是吧？啊，就在祷告的时候，就在心情快快乐乐，心情很愉悦的来祷告。是啊，干嘛不能打？我把路走，一点的好，你啥的啥子打，现在一点点搞，啥不是啥的，不是强迫的。这我们把他的账啊，你甘心情愿的来到神的面前向神的祈求，是吧？哈拉登的到我这边来，好多这两样哈拉登的到。告诉神，今天我要求你说的要信息赐给我们的圣灵，是吧？给他把他发了，你讲不能把他杀了，你还不能杀你，还没到那，把这个阿爹骂了呢。在十三节，他特别这样讲。
在天主教三线子。如果我们将情此迫切的持求，三路三路整，三波罗整，三路三日，他给他把在阿里王就给他求圣灵的这个人。做好早啊，阿里三日，哎，帮他把不里阿路搞了啥个啦？所以希望我们在祷告的时候要认真一点啊。那么好，三日比如你给他说，给他好啊，什么呢？按照圣灵的等波罗整。但是我们祷告刚才有一个特别心态的问题。是啊，努力在那个都非常的那个，然后做安排的。因为我们的布道啊，灵恩布道会有四天的时间。是啊，今天做那灵恩会有多干净的十八大罗密哈。啊，还有两天，还有三天。啊，多少罗密哈？多少罗密哈？要有这种想法。是啊，阿妈你的话，这里哈的努力的。今天就很肯定的跟主耶稣讲，我今天到前面求，希望今天就给我。아니네아니야하마나야하고이라고이라고바벌이놓고하고라도바자하면아되다안타고바로저这就是神啊，他要我们的心。자되라아니야보리만나야누가와서는바로저메다是说啊，明天还有一天。아자아지라야없어요明天后天还有一天。아안지라안지라아요第四天还有最后一天。아사가스바다미아라나고세구레야하지마아你跟主耶稣来分这样的话，主耶稣不会听的。啊，那好，我的好，那都是空气的。你在这上班过来，别那过来努力。所以，我们啊，要情此迫切的向神求。所以，这三路责任大，啥的，人民大，民大，民大，人民大，啊，不离乎老百姓个呀。啊，当中我们啊，可惜第一次来到真耶稣教会来祷告。啥都好，这不是很自然，台面好，等于三个都努力不行的时候，又该。声音特别的大，我打来我就你哈，你啥的哈，你努力是第一次来的，啊，咱这个在没打带你，啊，你可能会害怕，啊，他不嘛讲你哎呀，这就是祷告，咱们努力，努力，哎，不然呢？啊，祷告到，如果你到前面来，啊，带你到你哎呀，你努力，在祷告的当中，你在那边努力。我们有长执传道人为我们帮助按手祷告，有前坐下来自己啊，那里好，你安心把他骂你努力啊。所以的按手就是加添你对神的这种信心。啥的都骂他哎，你把他骂，然后后面我把告诉别人，你刚好在那刚好是耶稣基督啊。到了祷告的中间，到了祷告的中间，哎，你等你把他们管你努力啊，或许神的感动。啊，对吧？为了被感动，那种高啊，圣灵的感动，完在完在阿灵我感动，舌头会有些跳痛，啥子嘞？还不能搞大里面的东西嘛？我们就顺着我们的舌头来祷告就啥？对吧？你们大号多少个？你把本地的东西嘛，你们大号拿起来给阿灵努力，你不要刻意的来制止。他们那边的啊，没胆没胆。啊，所以现在我们要开始来祷告。那今天他们要在阿灵努力没胆。按照刚才所讲的方式，是吧？做两个导演，来把那，然后再努力，然后接着自己要停止，迫切的向神祈求。啥意思呢？努力给他好，才这努力他好，啥意思？这引导你往哪走？祷告最后，对不对？对。领会的明年可以做阿门。啊，今天超大方的，超大方也是啊，啊，就叫阿门，晓得吗？啊，这就是祷告的结束。对啦，最好的来努力。当然是跟神来保证。在对啦，我可以保证你们好。刚刚向神所祈求、所祷告的都是真实的。在少林、少林那个也努力，还能来好的，在二十多还能来好少林。来，好，我们现在啊，还有我们有病痛、需要求平安的啊，很好，老师哎，我这边少林都很安慰。啊，就到前面来。那感谢天地来呀，让你忙活住。我们的长者啊，可能不能跪下，就坐在第一排的位置。啊，这刚才你别多说了哈，把座位让他上到最后一辆。啊，那么最后我还是恳求我们今天如果有慕道朋友，我们欢迎你到前面来。啊，那体验祷告。那你们在这边的平安，那好，等你到天地来呀，好，你等给我打点的努力。好，我们现在一起同心跪下祷告。那再不感谢努力。介绍，感谢天上的真神的带领，我们第一晚的布道会在神的带领之下，啊，我们非常的顺利，也能够借着传道人来分享在基督里的盼望，我们有复活的盼望，还有将来永生的盼望，所以说为我们预备一个更美的家乡，是那不能朽坏，不能玷污，不能衰残，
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所以在基督里的盼望呢是非常有未来有希望的。那我现在呢来介绍，那拿电力好比修改都带你来好好微笑。那唱到名词的朋友啊，还有嘛巴干干奈阿巴基啊，别人喊都没带啊，今天刚好阿比干下啊，米安奈啊，都带你来好好来啊微笑。那第一位呢啊，就是陈素妮啊姐妹所带领的朋友，就是陈素金小姐。念到名字的挥挥手或者站起来，哎，好，报告的名字，欢迎你的弟弟。好，那第二位是黄菜妹啊带领的啊杨品银小姐，好，报告的名字，欢迎你的弟弟。好，那第三位也是啊黄菜妹所带领的啊朋友陈小千小姐，大家多了，报告的名字。欢迎你的聆听。罗巴沙豆梅格丽山号的执事娘啊，张丽英执事娘啊，姓陈啊，阿威顿罗盖耶哦，菲奥好努米拉啊，就是陈弟兄嘛啊，啊陈弟兄啊，我萨利嘎嘎多诺亚啊，修盖好诺啊，罗马阿比布兰。好，那另外就是利金大啊，是古拉斯阿巴基，巴巴格努米拉。感谢主哈。那另外就是我们的农会的总干事张公敏先生，好，好，不客气，谢谢，感谢主哈。啊，谢谢我们的总干事啊的关心啊，愿神啊祝福大家啊所有的慕道朋友。那最后一位是我们的里长，我看平大人民大，据游戏对陈立志先生，好，不客气，感谢主哈。我们的里长啊、哦，也是虔诚的基督徒啊。每次呢，他在讲话之前呢，先感谢天上的真神。哦，感激大恩没大，啊，要不给嘛就给他好为，感谢也好多高话是，我啊顶你啊，不感激大恩怎么过？啊，感谢主啊，所有的慕道朋友啊，欢迎大家啊的莅临，愿主耶稣将平安福气呢能够赐给大家。那明天呢？还有一天的布道会，我们也欢迎啊今天来参加的啊爱慕真理的朋友们啊，欢迎我们明天啊能够继续来查考啊。那现在来介绍总会所差派的工人，第一位是黄家明传道，啊，报告的领导。黄家明传道是现在目前是神学院的辅导主任，也是我们台湾总会的。啊，这个负责人哈，我是给你下，也就是啊总会负责人之一哈，感谢主哈，啊他是负责神学生啊的安排啊，好像我们几月份啊，好像要六月哈，四月哈，下个班九，哦对，四月哈八号啊，在我们和平牧区的上午呢，就会有神学生啊来我们这边来开始正道哦，所以呢。我们一旦还要我啊西嘎子哈基尼子还要努拉好啊给他斯巴达嘎丢嘎恩啊还要努拉好啊给他好不新嘎西这个给他我定的严彬啊都嘉宾，上午我们是分开聚会的，那下午啊我们啊一起到严彬啊联合聚会，好，是这样子。好，那第二位是陈恩龙执事，谢谢啊，谢谢哈，啊，陈执事是中校啊，也是负责啊，目前呢负责我们这个老人日托的据点，还有这个文件站啊，它的范围呢非常的广，啊，从金轮啊一直到长滨，还有铁路线、啊、都要去关心哈、啊，哎，我们都叫他校长呢，他是整个老人日托的一个关怀，好。那另外就是要感谢我们三仙教会，把话筒给他，感谢我们三仙教会哈，啊，我来就好准备带，我今天必须来讲，啊，把家里好多公办的都拉灯啊，都没挂外山，还真的要等你认，啊，我们把都弄阿弥陀佛来就好，
macam tu kuman tu karang hau cirah je lah mana cihar saya hau cihar saya hau macam so kau ni saka sanusor hau nukarin ko saka sor senai saka anhat senai hau apa ni ren untuk kau makan mis so ya sehingga amai sige hau 我们的母语诗歌从这个第一首一直到现在的400多首都已经翻译好了，所以我们也可以常常去练唱，所以它里头的意涵非常的深入，所以呢我们也常常来唱这个母语诗歌。好，另外呢也感谢我们和平的乐器们，好，高不高兴啊？口琴好像满月了没有？还没有啊，刚满月哈。啊，感谢主哈。呀，哈姆尼嘎威，一股也哦。啊，啥啦？嘿嘿，这边多了特别的修整啦。这个感谢主哈，我们的这个和平的乐器班呐，练了一个月的口琴，刚刚我们也听到了哈，他们也很紧张哈，也不容易哈。这个口琴呐。传道也是想要写，但是又吐又吸，又吐又吸嘛，有时候会咳嗽了，对，呼吸困难，所以啊，到现在传道还是吹不会，所以呢，这个不容易啊。愿耶稣能够纪念我们和平的这个乐器班，还有我们三千教会的四班。那明天记得还有一天的布道会，我们继续来参加，继续来查考。那以下时间呢，我们就交给我们的教牧来交代事项。另外教会待会结束之后呢，教会有准备一些点心，我们所有的弟兄朋友，还有我们三线教会的师班也不用急着走啊，待会一起在楼下享用这个点心啊。以上报告到这里，那我们就来起立，互道平安。好，敬礼。愿神赐福你平安。请大家往楼下移动，楼下就会有准备点心。